just close my eyes and I'm away. 今日行龟角山出招径，咁塘村转咗。上路不圍村田曉道正路四點或者有我睇我我睇我部田水頭村轉右朱果橙橙黄黄的青落邓公祠老头前边鸡公山又叫龟角山水尾村的鱼塘好难填的前面是倚联前面沙埔村逢吉乡转左这里上龟角山这个逢吉乡高压电缆很高辐射吱吱声今天阴天风景那些就不漂亮如果不是山呢如果冬天嗰有啡色、有淺綠、有深綠，好多色嘅，有啲紅葉嘅。條路都有人行。好大霧霾啊！呢嚿澳魚石，好公明咧就。我的地图叫鸡嘴岭东山标高处374米路嘅咁烂咧，就是、因为嗰啲电单车搞成咁嘅。嗰度叫鸡颈，蚯蚓石啊呢、這个，又有一个波。系英雄石，英雄石啊，好大。有一嚿啊！大羅天534米，山572米，山又叫雞公嶺572米，嗰個羅天頂。大羅天585米，天頂585米。
19度都是暖的，但是现在来到这里就很阴凉，有点冻，有风，听到啲风声，好凉的，真系唔错得。而家落山啊，应该要行两个钟。哇，一山还有一山啊，都有几个山仔。转右呢度都好近啦，好多标嘅，见到好多树挂，好多丝带，落到巴士站。转右，粉锦公路，东江水管，桥头站77K 去上水。